对了，以后别这么浪费了，我们俩坐经济舱就可以了。我不允许你跟彤彤受到任何的委屈。爸爸，爸爸，你会不会跟我们一起回家呢？彤彤，爸爸有工作很忙，他要出差，所以不能陪我们一起回去。那爸爸会不会来接我们啊？彤彤，有妈妈陪你就可以了呀。我们自己也可以回来的，对吗？爸爸很忙的，彤彤要乖听话。真的不要我陪你去啊？真的不用了。其实我也没有想好回去该怎么跟他们说。毕竟，当年是我犯了错，这个结是我结下的，所以让我自己面对吧。其实我蛮想见岳父岳母的。暂时还是不要了吧。我爸爸这个人性格比较保守，而且他对你有点小成见，我怕他一时接受不了，反而会更尴尬。好吧，要想我。爸爸，我想你。不够。我。小姐，小彤，妈，我求求你不要让我打掉这个孩子，我求求你不要让我打掉这个孩子。傻孩子，妈妈这么做都是为了你好啊，你就不想想，你还有一辈子那么长的路要走，你带个孩子以后日子怎么过呀？听话孩子，别任性，赶快进去把手术做了，咱们养白了。我求求你。这是一条小生命，我真的不忍心，妈，我求求你，我求你。老吴，要不算了吧，行吗？你简直是丢尽了我们吴家的脸！我告诉你，你要是不把肚子里的这个孽种打掉，就永远不要踏进吴家的门。小彤，快去给你爸认个错！你这一个人离开了家，你能去哪儿啊？快去给你爸认个错！啊！爸，对不起，我让你失望了。老吴，无论如何，这都是一条生命啊！他既然已经来到这个世界上，那咱们就应该接受他，对不对啊？你要是执意留下这个孽种，你就给我走！爸，吴家容不下你。你要是走了，就永远不要回来，就当我没你这个女儿。